大学生马上要开学了，他们喜欢吃的排骨汤一定要再次安排上。用板栗南瓜加绿豆来炖，简单方便，熟食都可以做。绿豆先要用水泡发一阵，更容易开花。排骨可以让卖鸡肉的老板娘帮你砍成块块。拿回来要冷水下锅，加姜葱和料酒焯水，烧开立即打去浮沫，煮2分钟，捞出来沥干。锅中少量油，加老姜和排骨翻炒，将水分炒干才会更香。看到排骨表面有少量的焦褐感，加入3倍的开水，这样才能让汤香味更浓，颜色乳白。有条件的转入砂锅中炖，水分消耗更小。倒入发好的绿豆，先调1勺盐和1勺胡椒，用小火加盖煨煮半个小时。南瓜要选这种青皮的板栗南瓜，用熟色的海水刷洗干净。你看渣渣都出来了。吃这种南瓜千万不要刮皮，否则容易炖烂，因为它的口感特别粉，用刀砍都很费劲儿。这时候排骨脱骨，绿豆开花，倒下南瓜调入鸡精，发现用筷子能轻轻戳穿就可以开吃了。开学过后炖上这么一个，全校都夸你是大厨。